现在呢是全部是我们无边际的人哦。好，今天呢我也邀请了11个家庭呢一起出来玩，全部是无边际的。那我们在做这个体验，就是七蛋的体验活动哦。来，给你上来看看，哎呦，厉害哦！哦哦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要调它的弹道，你要调它的弹道，你要打铃铛，打铃铛。现在在这边，我们是做定靶。定靶的七蛋体验，这个是定靶七蛋体验的，所以是非常热闹。我们是一群人整群，那现在同时呢有6个家庭，好，每个家庭一个家庭是一把枪，所以是现在有6个家庭在玩这个七蛋的体验活动，非常的热闹。